被号称是 F1 官方最重视的拉斯维加斯站，终于在上周于赌城街道上结束，同时让这个 F1 做了40年的梦终能实现。不过应该不少观众都跟我有一样的想法，就是上周的拉斯维加斯站在经过三天之后，从开赛前的不起不带到周四自由练习当中闹出一连串争议后骂声不断，直到看完正赛前后50圈各自集团的混战后变成期待来年同一站。多少可以这样总结，拉斯维加斯虽然不算是一座理想的赛场，但实际比赛其实也能制造不少激烈的战况，既有战局又能满足视觉上的享受，同时狠狠打脸了那一个赛前说别妄想在 The Strip 上看到车手缠斗的小丑。对于花了大钱专程前往观赛的观众来说，算是有值回大部分的票价，大部分啦。整体来说，这回的赌城之战，就算比赛本身就是一场秀，却刚好切合拉斯维加斯这座城市的核心意象，在尤其商业上，无疑是一次成功的操作。观众至少看到一场中间偏上的比赛，而官方看似也达到了赛前期待的目标。然而在看似精彩的正赛背后，包含 F1 官方以及赛会先后惹出的风波依旧是不容忽略。总之这一回就不过多说明赛况以及各路阵营的表现，而是将整个周末的状况一次做个整理。事实上，从赛前的联访来看，相对于官方大手笔在宣传这一次的分站，似乎车手之间的反应并未如预期中热烈。其中老爱跟官方唱反调的 Max 在赛前就再度不掩饰了，直言这回的拉斯维加斯分站与其说是比赛，不如说是一场精心策划的表演，更以 1% 是比赛， 99% 是一场秀来形容。不过呢，以正赛的赛况来看，似乎 Max 也在这一场他口中的秀贡献了不少画面，包含起跑之后就跟 Charles Leclerc 抢位，连带将 Leclerc 逼出了赛道，同时吃上5秒罚单一张，进完站执行完判罚后一路从后追上，一度是卡在车阵当中，不过随着硬胎进入状态后不断提速，第37圈在 Casino Strip 超掉 Leclerc 之后就不曾让出领先，领头冲线的同时让23年的大牛成为史上第一支达阵单季20胜的车队。同场 Max 也收下今年第18次分站冠军，一路将纪录的天花板推高。从杆位发车的 Leclerc 虽然第一圈就被 Max 推出赛道让出领先，靠着赛车的急速发挥加上没再出现胎号失控的状况，在50圈赛程当中是领先了大半的距离，中场前一度是遭到 Checo 夺去第二，靠着最后一圈在 Casino Strip 的 DRS 加成，直接让 Checo 在巴西站的 PTSD 复发，抢回一席第二，加上 Sainz 也至少收下一席第七。同场宾士双车先后出状况之下，红军在赌城大进步之下，与宾士之间分差也只剩下4分，两队之间也确定要在 Yas Marina 才能分出高下。同场最后一圈再度被反超掉至第三的 Checo， 前一天才因为保护轮胎，结果在 Q2 被踢出局。正赛开跑之后，随即卷入连环车祸当中，追撞上 Bottas 车尾，伤到鼻翼。所幸这一回在第一弯的连环车祸策动全场双黄旗，全场慢行之下，让 Checo 就算需要进站更换鼻翼，出站之后不至于一路落到最后。加上换上新胎出站之后没三圈，又因为 Norris 在 Sands Avenue 碾过路面凸起失控上墙，触发安全车带场。因为卷入事故后损失的时间到这个阶段也等同归零，后续因为换胎够早，进站窗口刚好与其他车手错开， Checo 只用不下20圈就回到前五，并在过30圈后一度领先全场。即便最后一圈在 The Strip 遭到 Leclerc 开 DRS 反超让出第二，同场由于 Lewis 在第17圈因为轮胎疑似与 Piastri 碰撞后出现漏气，被迫多进一次站，一度落后到接近最后，最终仅有第八完赛，同时宣告车手年度第二争夺战提前抵定。这也代表大牛自05年购入 Jaguar 创队之后，19年来第一次得以在车手榜分站一二名，总算解锁了一项强权车队必经的成就。就算颁奖台之外的名次，也是一路到接近中场才大致抵定。从赛后的访问听来，车手们对于在赌城街头的比赛评价普遍正向，就连赛前评论最尖锐的 Max 也在赛后难得改口。不过即便正赛当中上演不少拉锯及缠斗戏码，让娱乐性接近满点，赛道本身似乎仍有不少问题有待解决。确实在50圈的正赛当中固然上演不少缠斗戏码，事实上赛道乃至于赛程当中仍有不少问题，最直接的就是比赛开始的时间真的太晚了，毕竟正赛是在当地晚间10点开赛，排位赛更是一路到午夜10分才开始，当地的温度低到剩不到10度，想当然连赛道温度也会一路向下，
加上新铺上去的路面仍有油渍残留，赛前就提过不知几次的抓力不足问题，想当然又再一次浮上台面。正赛光是起跑之后，就在第一圈因为赛道抓力不足出现不少状况，就连正赛当中也出现过不少车手过弯时赛车推头不断的场面。再加上说是在街头赛道上比赛，缓冲机制严重不足，一旦出事都会相当严重，这也引致了不少车手在赛后对赛道太滑一事有所抱怨。当然最直接的方式包含可能提早开跑或是调整分站举办的日期，譬如起跑的时间提早一到两个钟头，或是直接整个分站挪到10月中旬天气还没转冷时举行。不过前者就必须额外考虑其他地区观众收视的方便性，而后者还必须考量旅行以及跟其他分站之间是否有冲突。总之虽然都是避免天气太冷造成潜在危险的提案，不过都有各自的状况需要面对。而同样与赛道有关的问题不止于此，其中维修区出口跟赛道河流的位置同样引发不少讨论。由于出站当下与赛道河流的位置刚好坐落在第一弯弯顶点附近，言下之意就是出站时的路线刚好会跟 Racing Line 重叠，加上进入第一弯时由于围墙与护栏导致视线受阻，一旦反应不及随时发生高速追撞。所幸这一回呢，从自由练习一路到正赛都未曾发生过类似的状况。不过这回没有出事，不代表来年回来举行分站时也不会有事，这或许是官方来年重返赌城时会需要重新审视的点。但是相对于这一些无法短期内解决但不直接造成影响的状况，周四发生了一连串突发事件，本来是差一些让 F1 在当地的名声彻底臭掉。确实在经过周日的正赛之后，外界对于赌城举行分站的评价普遍有所上升。然而赛前一连串的争议事件仍旧不容忽略，一切可以从当地时间周四开始讲起。第一阶段自由练习开始后还没九分钟，场外的监视器第一时间就捕捉到 Sainz 在 Casino Strip 上突然停了下来，紧接从后经过的 Ocon 也在差不多的位置慢了下来。有鉴于事发地点是在速度最快的 Casino Strip 上，场边于是出示红旗将时间冻结。本以为把赛车移走之后就会重开，结果赛会呢马上告知自由练习提前结束，也就是第一阶段自由练习才跑不到十分钟就提前 over。事后才知道，原来是一片大概跟六寸披萨一样大的人孔盖被赛车给掀了起来。为了补强结构，于是 FP1 提前结束，就连 FP2 也大幅延后。结果就在社群上掀起一阵风波。按照过往的惯例，在 F1 举办街头分站之前，除了所有路面都会进行重新铺设以对应赛车强大的抓力，同时举凡沿途经过的路段有加盖的排水沟时，处理方式只能设法移走，无法移走就只能将水沟盖就地焊死，就连放置人孔盖的结构也必须额外强化，防的就是赛车高速经过时底盘运作产生的瞬间真空将人孔盖整片掀起。照理来说，这已经是赛前就必须设想到，却还是出问题。花了好几百万美金重新铺路，衍生出的交通问题已经让当地居民相当反感。结果进入到正式赛程之后，又因为路上的人孔盖有施工瑕疵，让整个周末的行程完全被搅乱。更令车迷傻眼的是，赛会在事发之后花了快两个钟头才将人孔盖周边结构强化完成，当下都已经进入午夜时分，照理来说所有场内活动都已经结束，结果又临时宣布会在半夜两点半进行 FP2， 还加长到90分钟。加上赛后车队必须开会以及后续的收工作业，意味车手们下班可能已经是快清晨六点。确实将 FP2 加长是为了弥补 FP1 没跑的时间，但是在半夜三更举行自由练习，官方摆明了就是要车手跟车队加班完成当日进度。果然 F1 官方终于也懂得将车手们当作廉价劳工在对待。当然为了赛道安全将赛程延后就算了，至少赛程还能进行，让车迷不至于坐冷板凳。要么个 Python 吼，官方可不这么想。在当地时间凌晨1点30分，因为安全顾虑及 Fan Zone 需要进行商品补货作业，临时下了逐客令将车迷全部请出场。结果 FP2 直接梦回20年赛季全场四下无人当中开赛的情景，让都花了大钱进场的车迷被迫走人，然后再用一个没人买单的理由搪塞。虽然说事后还是有一些对应的补偿措施，但显然压不住车迷的怒火。说是赛会最用心看待的分站，我是还没看过哪一个主办这样自砸招牌就是了啦。率先听闻此事的 Toto Wolff 也在隔天的赛前会议当中替观众抱屈，同时向官方开炮，认为赛会必须针对这一回的状况做出致歉，并重新审视所有赛程的安排。
这还没提到在半夜进行练习时，可能在当地引起更进一步的反弹。虽说现今的 F1 赛车引擎声浪已经不像10年初期的 NAV8 那般震耳欲聋，然而20辆赛车同时在场上，加上包含维修区内锁胎枪运作以及大量喇叭广播频数，所产生的噪音依旧是相当可观。那这边刚好可以分享一个亲身经验，九月下旬去日本站观赛时，周四赛道日进场时，刚好维修区正进行换胎训练。虽然从电视前或是看 YT Highlight 感觉没什么，但是现场听锁胎枪的声音真的超级大。虽然说赌城就是个越夜越热闹的地方，但是对于住在近郊的当地上班族来说，却必须要在半夜被噪音吵到睡不着觉。本来整个赛事开赛前就已经被指扰民了，结果现在又搞这一出，根本就是火上加油。跟当地居民之间的裂痕要修补，我看真的要修吗？话题回到路面，虽然说人孔盖被赛车底盘的下压力掀起也不是第一次了，包含蒙地卡罗、巴库跟新加坡等街头赛道都有过类似的案例。毕竟是在一般的街上比赛，路面总难免会有地下管线或者是排水沟的维修孔盖。但以上的事情都有过这么多前车之鉴，早在铺路同时就应该一并加强，却还是出事，真的不应该。加上赛前 F1 官方动用大量资源进行宣传，将拉斯维加斯形塑成全年最重要的分站，出任何工程上的瑕疵，加上后续安排糟糕的一塌糊涂，就别怪车迷拿放大镜检视。当然，这一起事件当下最大的受害者当属 Carlos Sainz 跟 Esteban Ocon， 其中 Ocon 赛车碾过人孔盖之后，回到维修区检查时，就发现驾驶舱单体有重大损坏，必须做更换。Sainz 就更惨了，赛车第一时间就被吸起的人孔盖 K 中车底，还激起不小的火花。赛车在送回维修区，经过进一步检查后，发现不单只有驾驶舱单体遭到穿破需要更换，就连动力也因为这一砸而出事，包含内燃机、蓄电池模组以及 ECU 都有出现损伤。结果正赛就因此被罚退十位发车，让红军的头牌锁牛大计提前泡汤。确实今年红军动力可靠性在季初确实有麻烦，没过几场就把扣打给用光了。但这回出事的原因不是元件本身的状况，而是官方没把赛道品质把关好。红军也针对这回的状况试图向 FIA 说明，结果还是遭到打枪。为了不是自己的问题还必须挨罚，怎么看都很冤。同时对于 FIA 的批评与声浪毫无疑问的再次爆发，分明就是赛道把关没做好，第一时间却只想到如何推卸责任。整个赛季不知去处的执法一致性却在此时突然找回来，结果阿赛就成了这回赛会另类失能的替死鬼。真的不是 FIA 欠批评，而是过去这几年各种奇葩的操作一直替自己招黑，招来批评也只是刚好而已。区区一个水沟盖就可以引发这么多争端，我想这就是蝴蝶效应吧。确实这回是第一次在拉斯维加斯举办比赛，且在正赛之后外界也不像开赛前一面倒的嘘声。然而赛会以至于作为主办的 F1 官方却还是在整个周末闹出一堆风波，让人啼笑皆非。所幸以上的事件都还只是在星期五发生，且没有更危险的场面出现。试想以上的事件发生在排位赛以至于正赛阶段，所需要承担的代价恐怕就不只是观众流失及收益锐减而已。当然往好处想，以上的争议也就停留在排位赛之前。不过赛会以及官方首要的目标应该是如何避免这类状况在日后有再出现的可能。那么以上就是这回的内容。事实上呢，从第一天自由练习接连爆发争议之后，网上的风向几乎是一面倒的批评官方及赛会。不过在正赛之后反而变成不少车迷都开始期待下一年的分站。那当然在这个星期 F1 也即将迎来今年最后一场分站，先后22站的赛程也即将到达终点。那就下回见，拜拜。